这一只鸡爪子有点凉，鼻孔里面有点鼻水，呼吸有一些响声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哥，欢迎大家来看我的养鸡。先单独给它喂点药，观察1、2天看看。走啊，去配点药给它吃。把它关进笼子，就开始拉粪便，拉的是水便。原来打算在水里加的是麻杏石苷和强力霉素的，现在看到拉水便了，再加一些氟苯尼考在里面，3种药一起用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这一只鸡已经单独给它喂了3、4天药，现在没发现鼻孔里面有鼻水，也没听到有打呼噜的声音，它的病应该好了，可以把它放回大群里面去养了。有时候养鸡就是这样子，鸡群里面只是发现个别的鸡生病，我们可以把它单独挑出来饲养，针对性的给药，这样也可以减少用药的成本。像这种病症的鸡，哪位朋友有别的好的方法治疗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分享。那这一期视频就拍这些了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请继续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